网上关于隔夜菜致癌的说法满天飞，搞得人心惶惶。有人说隔夜菜全是毒，有人说没事那是吓唬人。今天我就要跟大家好好聊聊这个话题。我不搞一刀切，不是说所有隔夜菜都不能吃，但是有3种特定的隔夜菜，它们在放置过夜后产生的变化不是你肉眼能看见的，也不是热一热就能杀死的，它们是真的会变成伤肝、伤肾甚至致癌的毒药。如果你家里还有这3种菜的剩饭，听完今天的影片，请立刻马上毫不犹豫的把它倒掉。在进入正题之前，我想请各位好朋友，为了自己的健康，也为了不让儿女担心，在下方的评论区留下这8个字：拒绝剩菜，健康长寿。这不仅仅是一个留言，这是咱们对自己身体立下的一个军令状。来，动动手指，把这句承诺写下来，让我看到你们对健康的决心。今天的厨房保命课现在开始。首先，我们要先纠正一个很多长辈都有的错误观念。很多阿姨跟我说，我不怕，我有冰箱啊，菜凉了我马上放冰箱，细菌长不出来的了。这真的是天大的误区。各位老朋友，冰箱的冷藏室温度通常在4度到8度之间，这个温度确实能让很多细菌动作变慢，想睡觉。但是有一种细菌叫做嗜冷菌，比如李斯特菌，他们最喜欢这个温度，冰箱对他们来说简直就是凉爽的度假村，他们在里面繁殖的可欢了。而且咱们说的隔夜菜危害主要不是因为细菌，虽然细菌也很可怕，而是因为化学物质的改变。大家应该都听过一个词叫亚硝酸盐，很多长辈一听到这个词就害怕，觉得它就是致癌物。其实亚硝酸盐本身不致癌，它广泛存在于很多蔬菜，甚至咱们的口水里都有。但是当亚硝酸盐进入咱们的胃里，遇到胃酸，或者是在细菌的作用下，它会转化成亚硝胺。请记住这3个字，亚硝胺，这才是真正的世界卫生组织公认的1级致癌物。它跟胃癌、食道癌、肝癌都有直接的关系。普通的剩菜如果保存得当，亚硝酸盐的含量虽然会升高，但通常还在身体能代谢的范围内。但是我接下来要讲的这3种菜，它们因为特殊的食材属性，简直就是亚硝酸盐和细菌的超级培养皿。它们是哪3种呢？大家拿小本本记好了。排在第1位的就是咱们很多家庭逢年过节必备的硬菜海鲜，比如清蒸石斑鱼、白灼虾、炒螃蟹、蛤蜊汤等等。为什么海鲜不能隔夜？这里面有2个非常要命的原因。第一，蛋白质降解产生的毒素。海鲜之所以好吃，是因为它富含极其优质的蛋白质，但是这种蛋白质非常不稳定，一旦煮熟后放置时间过长，在细菌和酶的作用下，蛋白质会迅速分解。它不仅仅是变质那么简单，它会产生一种叫蛋白质降解物的东西。这种东西对咱们年轻人的肝脏、肾脏可能还能代谢得动，但对于60岁以上的老年人来说，这就是巨大的负担。咱们老年人的肝肾功能本来就在走下坡路，就像一台开了几十年的老车，你现在往油箱里加劣质汽油，降解的蛋白质，这发动机肝肾能不坏吗？这就是为什么那个王伯伯吃了隔夜鱼会引发肝肾衰竭的原因。第二，细菌的温床。海鲜是水里游的，它本身就带有很多耐低温的细菌，而且海鲜水分大，营养足，对于细菌来说，这就是满汉全席。特别是螃蟹和贝壳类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死螃蟹是绝对不能吃的，因为螃蟹死后，体内的组氨酸会迅速分解成组胺，组胺是一种有毒物质，它会导致你全身过敏、红肿、呼吸困难，甚至休克中毒。重点来了，这种毒素你就算拿开水煮1个小时，它也破坏不了。所以很多阿嬷说，哎呀，海鲜隔夜了怕什么？我明天早上多煮一会儿，煮开不就行了吗？不行，绝对不行。高温杀得死细菌，但杀不死细菌产生的毒素。这就像你把坏人杀死了，但他埋下的地雷还在那里，你踩上去照样会炸。我的建议是，海鲜这种东西讲究的就是一个鲜字。咱们老年人买菜不要贪多，想吃虾就买半斤，
这一顿咱们一家人开开心心把它吃完。如果不小心买多了，煮多了，哪怕还剩几只大虾，剩半条鱼，请你狠下心来倒进厨余桶。你要这么想，这几只虾几十块钱，但我这副肝脏，这副肾脏，那是无价之宝。别为了几十块钱去赌自己的下半生。第二种是最近几年非常流行，很多年轻人爱吃，也带着家里老人一起吃的半熟蛋，也就是蛋黄还没完全凝固，流淌着那种金黄色液体的蛋。确实，半熟蛋口感滑嫩，很好吃。但是如果您把它留到第二天吃，那简直就是在拿生命开玩笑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非常可怕的杀手——沙门氏菌。鸡蛋这种东西，它的外壳虽然看起来是密封的，但在显微镜下全是小孔，鸡粪里的沙门氏菌很容易钻进去。如果我们把鸡蛋煮全熟，煮到蛋黄变硬，中心温度超过70度，沙门氏菌就被杀死了。这时候你隔夜吃，只要保存得当，问题不大。虽然口感差了点，但是半熟蛋它的中心温度往往只有50到60度，这个温度杀不死沙门氏菌。你把它煮好了，放在那里，这一晚上对于残留的沙门氏菌来说，那简直是狂欢夜。蛋黄就是最完美的营养液，细菌会呈现指数级的爆发式增长，从几百个细菌变成几亿个细菌，只需要1个晚上。第二天你把它从冰箱拿出来，你可能不想煮太老，于是只是稍微热了一下，或者甚至有人喜欢吃凉的。这时候这几亿个沙门氏菌就大摇大摆地进入了你的肠道。对于年轻人可能就是拉几天肚子发个烧，但是对于咱们60岁以上的老年人，免疫力本来就弱，沙门氏菌感染引发的败血症、脱水、电解质紊乱是可以致命的。我不是在吓唬大家，每年因为吃不洁鸡蛋送进 ICU 的老人不在少数。我的建议是，如果您爱吃溏心蛋，可以，但必须现煮现吃，一口都别留。如果您想留鸡蛋当早餐，请务必煮成全熟蛋，蛋黄完全凝固。还有，咱们做番茄炒蛋、洋葱炒蛋的时候，有些阿姨喜欢炒得嫩嫩的，蛋液还留着就出锅，这种菜也绝对不能隔夜。哪怕是茶叶蛋，如果壳裂开了，放了超过2天，我建议您也别吃了，哪怕它没发臭，里面的细菌可能已经超标了。第三种，可能很多注重养生的阿姨会中招，大家觉得银耳、白木耳是平民燕窝，润肺养颜，好东西啊，于是经常煮一大锅银耳莲子汤，放在冰箱里，想吃的时候舀1碗，有时候一锅能吃2-3天。千万不要啊！银耳、木耳、香菇这类的菌菇类，以及菠菜、大白菜这类的绿叶菜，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硝酸盐含量非常高。硝酸盐本身无毒，但是煮熟之后，如果放置时间过长，在细菌的分解作用下，硝酸盐会大量还原成亚硝酸盐。银耳汤这种东西煮得很烂，接触空气面积大，又是液态的，细菌繁殖速度比固体菜要快得多。有实验数据显示，银耳汤在冰箱放了24小时后，亚硝酸盐的含量会飙升好几倍。虽然不至于吃1碗马上就得癌症，但是长期这样吃，亚硝酸盐在体内积累，转化成致癌的亚硝胺，这就像是在给你的胃癌、食道癌施肥。而且还有一种更可怕的情况，就是泡发不当的木耳银耳。如果你是用干木耳、干银耳泡发的，如果泡的时间太长，比如超过8小时，或者在室温下隔夜泡发，会产生一种叫米酵菌酸的毒素。这种毒素比砒霜还毒，没有特效药，致死率高达 40% 以上。前几年新闻里报道的一家人吃酸汤子中毒身亡，就是这个米酵菌酸搞的鬼。虽然这是泡发的问题，但煮熟后的银耳汤隔夜，虽然产生米酵菌酸的概率低，但亚硝酸盐超标是板上钉钉的。我的建议是，银耳汤、绿叶菜最好是当餐吃完，特别是绿叶菜、菠菜、空心菜，第二天再热，不仅颜色变黑难看，维生素全都跑光了，剩下的只有满满的亚硝酸盐。如果一定要带饭，比如给老伴准备第二天的午饭，请尽量选择根茎类的蔬菜，
比如胡萝卜、马铃薯、豆角、瓜类，这些菜硝酸盐含量低，隔夜相对安全。至于银耳汤，想喝多少煮多少，别贪多。现在的电炖锅很方便，每天早上炖一盅新鲜的，既营养又安全，何必喝那个隔夜的毒水呢？讲了这么多不能吃的，很多勤俭持家的阿嬷可能要骂我了。那你这么说，我家里什么剩菜都得扔，那日子还过不过了？哎，别急，我刚才说的是绝对不能吃的那3种。对于其他的菜，比如红烧肉、炖鸡，或者是米饭、馒头，如果是实在吃不完，是可以隔夜的，但是必须遵守的保命保存法，只要做对这几步，风险就能降到最低。第一步，趁热放冰箱，这是这几年来医学界观念的一个大更新。以前老一辈都说菜要凉透了才能放冰箱，不然冰箱会坏，大错特错。你是冰箱重要，还是你的身体重要？当菜在室温下慢慢变凉的过程中，特别是从60度降到20度这个区间，是细菌繁殖的黄金时间。你等它凉透了，细菌已经长满全家福了。所以正确的做法是，只要不烫手了，大概50到60度，就立刻盖上盖子，放进冰箱。现在的冰箱制冷能力都很强，这点热度坏不了冰箱，但能救你的命。第二步，必须分装。如果你炖了一大锅红烧肉，准备吃3天，请在它刚出锅还没动筷子之前，就先把它分成3份，装进3个干净的保鲜盒里。这一顿吃1份，剩下的2份直接进冰箱，千万不要拿筷子在里面翻来翻去，吃剩下了再放回去，你的筷子上全是口水，口水里全是酶和细菌，你搅和一通，那就是给细菌播种啊。第3步，彻底加热。第2天拿出来吃的时候，一定要彻底加热，微波炉叮1分钟是不够的，要感觉到菜从里到外都烫嘴了，或者是放锅里回锅煮沸，保持沸腾3分钟以上，这样能杀死大部分在冷藏期间滋生的细菌，除了刚才说的海鲜毒素。好了，老朋友们，不知不觉又唠叨了这么多，让我们快速回顾一下今天厨房保命课的重点，这几条请一定刻在脑子里。海鲜类，鱼虾蟹，隔夜产生蛋白质降解毒素和细菌，伤肝伤肾，扔。半熟蛋、溏心蛋，隔夜沙门氏菌大爆发，易引发败血症，扔。想隔夜必须煮全熟。银耳汤绿叶菜，隔夜亚硝酸盐飙升，致癌风险大，扔。尽量当餐吃完，其他剩菜趁热放冰箱，密封保存，吃前彻底加热。阿生也是为人子女，我知道很多长辈省吃俭用一辈子，是为了给儿女省钱，是为了这个家。但是我想代表全天下的儿女跟爸妈说一句，爸妈，我们不需要你们省那几块钱的菜钱，我们只需要你们健健康康的陪在我们身边，那才是我们最大的财富。如果您因为吃剩菜病倒了，不仅自己受罪，儿女在医院陪护时的那种心疼和焦急，是比花钱更难受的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咱们做饭少做一点，吃好一点，吃鲜一点，这就是最好的养生。如果您觉得今天这支影片对您有帮助，哪怕只记住了一点点，也请您点赞支持一下阿生，这对我做科普是莫大的鼓励。更重要的是，请把它转发分享出去。我知道很多长辈很固执，不管儿女怎么说，他就是不舍得扔剩菜。那么请把这支影片发给他，让他听听阿生怎么说，也许医师的一句话能改变他几十年的老习惯，挽救他的健康。最后别忘了我们开头的约定，在评论区留下拒绝剩菜，健康长寿。我也会在评论区等着大家，看看谁的决心最大。我是阿生，我们下期影片见，祝大家胃口好，身体棒，健康长寿。